你好，欢迎收看5月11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陈燕如。花莲县议会县政总质询11号上午由郑宝秀议员进行质询，针对了花莲后火车站人行道破损、青年住宅安全、七星潭大桥隔音墙锈蚀损坏，以及油气设施待改善、利物溪出海口海鸥生态等议题来进行质询，并对于生态旅游，希望县府观光旅游处可以规划成为花莲特殊的景点，或是成为生态教育环境的地点。今天上午会议议程是县政总质询，首先请郑宝秀议员质询时间50分钟。县政总质询11号上午首位进行质询的郑宝秀议员提出了多个议题进行质询，而过程中再次对于青年住宅的安全以及运动设施等问题与县长针锋相对。管委会已经委给物业单位了，所以应该是管委会去管理整个青年住宅里面所有属于青年住宅的。当时你们是告诉我，所以您自己本身也在里面很多房子啊，对不对？你自己哎，管地主，你们公开很多房子，我再次这边郑重讲，因为我是地主三户，我不是很多房子，而且你们还没有赔给我，还说那个100多坪的钱我要送给管委会。整个始末把它讲得非常非常之清楚，巨细靡遗。县政府是监督单位嘛，然后希望我们的建商还有我们的管委会跟我们的那个物管公司四方面能够坐下来谈，让我们这个青年住宅，叫县长讲的，要青年安心，不要东飘北飘西飘，然后可以逐梦，但是好像没有逐到梦了。那希望我们赶快四方面过来谈，到底要何去何从，怎么帮他们忙，才不会处处跌倒，然后真的住得不安心，也很多的问题。那希望我们县政府站在监督单位能够帮忙。这样，游泳池已经2年了，都没有，现在是长青苔，而且旁边的网球场都杂草丛生了哈。那他们都希望，既然这个样子，是不是赶快县政府发包，或是要委外，或是要怎么的，不要放在那个地方。他们都开玩笑说，那10年5年以后，那还是放在那个地方啊。我是希望县政府能够拿出魄力，该要怎么样，该要怎么处理，不要放在那边放任长青苔，然后杂草丛生，又有蛇又有蚊子。在会议过程中，郑宝秀议员也拿出今年3月间在利物溪出海口所拍摄到的布拉希回游大海时，吸引大批的海鸥觅食的情况，希望县府能够规划成环境教育的场地，让更多的学生体认到环境保护的重要性。我希望观光处能够出一起到，尤其在我们农历3月到5月之间啊，能够去那边看那边非常多的海鸥，因为海鸥很聪明，就是因为有鱼嘛。那鱼海浪打上来的时候，就有那个布拉希，那大长大以后叫做九大希，然后它会成群结队往利物溪往上游，然后等到他们到冬天，过年的时候，他们会在长大以后会 stand by 那边等有一雪，他们往下游到大海去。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好的生态教学，就要可以教小朋友啊，他们怎么会有这个布拉希啊，怎么会这样子，怎么会鱼儿逆流往上这样子，然后会顺流再往下。我是希望能够开发，而且不要花很多钱的一个好景点。至于这个噪音部分呢，因为从我上任以来，我都为了这个新城乡是机场所在地都没有这个噪音改善委员。后来他们告诉我说，噪音改善委员可以建议。那我也这边特别非常感谢我们的马文俊立委，他是国防委员，他也特别派了人来跟我们协商。那今年开始啊，我们三级噪音区里面，刚开始会有600块，然后二级500、450这样子。那我也希望他说能够从帮我们忙，因为我们新城乡真的是除了是被禁用占了很多，当然国防建设我们都需要，但是也希望我们的委屈告诉我们这样，那能够帮我们忙。记者林杰，花莲市采访报道。